亲爱的朋友，早上好。清晨起得早，小鸟叽叽叫，出门去锻炼，胜过睡懒觉。空气好新鲜，跑跑又跳跳，坚持来晨练，一天精神好，做人一切随缘。不要为难自己，不要勉强他人，不和世界对立，不争自然平安，无欲当然清闲，心宽可享安乐，淡化一切烦恼。心有一切就有，心空一切就空，心邪一切就邪，心正一切就正，心乱一切就乱，心安一切就安，一切为心来造，无心自然解脱。人生计较多少，就有多少烦恼，人生包容多少，就有多少欢乐。最幸福的感受，就是有人惦念；最真实的感动，就是有人心疼。语言不在于华丽，而在于入心。感情不在于热烈，而在于真心。亲有冷暖，缘有聚散，惺惺相惜才能永远。爱有浓淡，心有真假，心心相印才有温暖。真心的付出，才有真情的收获；用心的呵护，才有心灵的相守。一生何求，只要有人知冷知暖，足够。都说做人难，做好人更难。人生是难，情难，懂人更难，做人还是糊涂些好。你还是你，他还是他，世界还是世界，谁也少不了什么。朋友之间，记住别人的好，就会拥有更多的朋友。愿天下的人能用家宝爱人，用钱宝怨恨，用惩罚感恩，用福法解忧。世间风景百态，能有几处清新驻足流连？人海浮萍万千，能有几人是心灵栖息的家园？缘就是缘，无需许下诺言；份就是份，无需海枯石烂。拥有不在于多少，而在于坦诚相见；感情不在于距离，而在于真心交换。推心置腹，才有以心沟通；披肝沥胆，才能风雨兼程。不和小人较真，因为不值当；不和社会较真，因为较不起；不和自己较真，因为不快乐；不和亲人较真，因为伤和气；不和往事较真，因为没价值；不和现实较真，因为要继续；因为善良，所以宽容；因为责任，所以承担；因为某种理由，所以愿意妥协；因为看清，所以快乐；因为看淡，所以幸福。祝朋友们身体健康，家庭幸福，生活愉快，如意吉祥，心想事成，阖家平安。幸福生活伴随您每一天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